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哲。这个三月终于差不多结束了。回想三月我所发的那些影片，各位应该都觉得十分精彩吧？轻松硬王的机壳组了一台超好玩的小钢炮，再来跟 VTuber Asa 做出了应该是世界第一部跨次元的主电脑影片，而后也再次与环联动开箱，装了这台传说中的苹果 M1 电脑。对，有没有发现这一期都是电脑相关的影片，不过内容却大不相同呢？所以我之前直播才说过，三月的影片将会很精彩嘛。那么今天呢？对，我又要来组一台电脑了，而且我们回归以往吧。这次就由我一个人来组给你们看。不过既然要将这精彩的一个月做个收尾，何不来点大的呢？因为这次要展示给大家的东西实在太多了，所以我今天特别起了个大早，是不是够早了吧？那么基本上你想得到的硬体跟配件种类，都是这次厂商有寄给我的。而且阿哲对于白色控这个印象，我想已经深植大家的心了。那我们这次就白到底吧。先从最大的机壳开始介绍，这次我们用的是 BeQuiet 的 PureBase 500DX 白色款。虽然先前还没为大家介绍这牌子的产品，不过它在 PC 硬体界也算有相当的名气了。那顾名思义，这牌子主打的正是安静，并在此同时拥有不错的散热能力。来看一下它的前面板，除了开关、耳机孔与麦克风孔之外， USB 只是一个 Type A， 一个 Type C。以这种中型机壳来讲，我觉得 USB 还可以再多一些啦，不过 Type C 还是加分的。至于你说这个看起来像是调节灯效的钮是做什么的呢？好了，聪明的你们应该就知道了，这机壳是有内建灯光的。前面板的这两条都有支援 ARGB， 而在这边强化玻璃侧板的里面也有亮灯的地方。那这样的空间装个 ATX 尺寸的主机板当然是没问题的，而且这个地方还弄了两个 2.5 寸硬碟的锁孔，这样就可以随时看见我们的白色 SSD 了。没错 ，SSD， 这次我们会装一个 T-Create Classic SATA ETB SSD 进去，没什么特别的装饰，就是一片简洁的银白色。这种金属质感往往都是最耐看的。不过我们这次不会将它作为系统碟来使用，因为还有这条 T-Create Classic PCIe ETB SSD 带更高的速度啊。对，这装机是双 SSD 的组合。至于它会接在哪张主机板上，我想这个大家就熟悉了吧？那就是我之前有介绍过的 NZXT N7Z90。毕竟很少有主机板可以白成这样了，不选这张对不起自己嘛。对，所以这下我家里就有两张套装的主机板了。那么 CPU 部分，厂商给了我这个 i5-10600K。这次你们可能会说，为什么不配个 i9 啊什么的？这个嘛，一来要看厂商那里的供货情况，一来我们这次的主题在于白色电脑，所以效能并非在第一顺位这样。虽然是这么说啦，不过它还是有内建6核心12执行序的，预设最高时脉则是 4.8GHz， 也因为是解锁版的关系，所以搭配我们的 Z490 主机板就还能超上更高。而且嘿，你看这 CPU 的外形也是符合白色主题的啊。不好笑吗？好啦，如果你们还是不太满意的话，这张显卡就比较有看头了吧。我终于拿到传说中的30系列显卡了，而且是这张白到不行的 Zotac RTX 3070 OC 白色特别版。除了效能有一定的水准之外，整个外形也是蛮戳中我的。此外我觉得它也有个不错的设计，那就是外接电源孔隐藏在背板这个位置，这样那个线头就不会明显的裸露出来，对于美观应该能起到一些帮助。总之我等等也会来做几个效能测试，看看它跟我现在这张2070 Super 比起来进步了多少。至于刚刚 CPU 的散热器还没提到嘛，我们这次会用上 Cooler Master 的 240mm 白色水冷。这外形应该也有某些人觉得似曾相识，因为我先前也有介绍过他们的360银色款水冷，只是这个就是更纯净的白色了呢。到时候我会将它安装在机壳的顶部，这样附赠的 ARGB 风扇也就有秀一波的机会了。那么这次的记忆体，我们会接两条美光的 8GB 3200MHz 白色 RGB 上去。这款是我相信很多人在接在自己家里电脑使用着，想当初帮 ASA 升级电脑也是用这款的无灯版本。再来就是电源供应器了，虽然说这机壳不是那种露出电工的设计，不过我们既然要白，就得白到骨子里。这次用的是 FS Gaming 的850瓦白色硬盘全模组电工，除了内部电容也是全日系的，这样的瓦数要推动这些硬体也绝对轻而易举了。而且各位看我组过那么多次电脑就知道，这种全模组的设计对于转线真的很有帮助，就不会放着一堆线材没用到了。那么附赠的电源线当然也要白下去，看起来才舒服嘛。那么这样讲下来，能介绍电脑零件好像也都介绍完了，已经可以组出一台完整的电脑了，是没有错啦。等你将这些组好之后，我们的第一部分就可以结束了。对，第一部分，第二部分还会有哪些酷东西？就现在解决完这个之后，再来告诉大家吧。
没错，后来我都将灯光调成全白了，这样视觉上是不是更加吸引人了呢？不过我们还没完，各位别忘记刚刚说的第二部分啊，电脑都完整了，怎么可以少了周边呢？那么这次的周边就由我们的海盗船 Corsair 所包办了。先从键盘部分开始，我们用的是这把经典的 K70 RGB Mark II SE， 这也算是我好奇许久的产品了。一方面很想知道 K70 之所以如此热门的原因，一方面我之前也从来没打过银轴这个东西，对，不是什么青轴、茶轴、红轴，而是 Cherry 比较少见的银轴。各位可以把它当作渐层更短的红轴来看，按下去的感觉跟红轴一样直来直往，没有段落感，但很快就会触底了，所以很适合拿来用在需要快速操作的游戏上，毕竟比较省力嘛。那么在功能键与自定性上面， Corsair 也给的超级齐全，我终于可以在我的键盘上面播放 Bad Apple 的动画了，好耶。那么有了键盘，滑鼠当然也要一起来嘛。这次我们拿的是 Corsair M65 RGB Elite， 那这应该也是我近期看外形最瞎趴的滑鼠了，要说它是滑鼠界的异形应该也不为过吧。不对称的线头，镂空的后方，很奇怪但也怪好看的。那么上面的这八颗按键也全都是可以自定要拿来做什么的，而且跟 K70 键盘一样，你在上面自定了什么东西可以存进它们的内建的记忆体，这样即使接在其他电脑上也还是保留着专属于你的设定。 OK， 键盘滑鼠都有了，那就干脆在家嘛，凑个耳机进去吧。这副耳机叫做 Virtuoso RGB Wireless， 而且是珍珠白的款式，比起刚刚的海盗船产品，这款带来的比较偏向典雅简约，有多简约连线都省去了。这款耳机有内建电池可以无线运作，那么如果你不想耗费电池的话，直接靠着 USB 也是可以使用的，此外也可以透过 3.5mm 去接上更多装置。那么这耳机也是有内建麦克风的，而且可以随时拆卸与装上去哦。那它与耳朵的接触面其实没到特别大，不过戴起来还是舒服的，搭配 Corsair 的软体也可以制定各种音效与等化器。好啦，这下配件齐全了，回到电脑本体来看看它运作起来如何吧。不得不说，现在的 i5 处理器也已经有一定的效能水准了，日常多工使用绝对不用担心，拿它剪出几部 1080p 影片下来也没过任何卡顿，毕竟它好歹也是有12个框框的。至于这张 RTX 3070就更不用说，身为 NVIDIA 最新 Ampere 架构的 RTX 3000系列，只拿它来剪片就太瞧不起它了。先以 3D Mark Time Spy 来跑个分，相比5这张上一代的显卡，当然会有看得见的进步。那在此同时，我也跑了 3D Mark 的 RTX 光线追踪效能测试，结果这个差别就更加明显了。因应当今越来越多具有光线追踪的游戏，如果你买得到的话， RTX 3000系列当然是个最佳的选择。那么说到有光线追踪的游戏，就不得不提到经典的 Minecraft 了。在去年的时候， Minecraft 就宣布他们也开始支援光线追踪了。等一下，你问我为什么游戏画面那么扁？因为我送三色啤酒的比例去享受这些的啊。对，别小看它只是个 Minecraft， 这个光线追踪一开起来，用 5K 1440p 120Hz 萤幕跑起来，也不是随便一个硬体就有余力的。但多亏更先进的制程，使这张 Zotac RTX 3070要应付这些也是没问题的，特效开好开满。那么如果要玩到正统版的光线追踪 Minecraft， 就得用 Windows 10的基岩版哦， Java 版是没办法的。而它也与我先前在 Java 版装的光影模组有蛮大的不同，有 RTX 显卡的各位都可以互相比对玩玩看。再来还是照往例跑跑看 Cyberpunk 2077 啦，在32:9 1080p 的情况下是可以跑满 60fps 的，搭配 Zotac 不错的散热技术，让我们可以在安静的情况下享受到不间断的视觉体验。在此同时还可以欣赏身边这些白净的电脑与周边们，你可以说我是个对于白色有着莫名坚持的怪人，但你无法否认他们确实吸引到你们的眼球了，对吧？那虽然3月的白色情人节已经过去了，但交不到男女朋友的各位，我会放这次所有的组装零件网址在影片下方，拥有一台属于自己的白色主机陪伴着你的生活也是个不错的选择哦。那么最后也要感谢这次超级多厂商的联合协助啦，没有他们就无法做出这么精彩的影片了。不过没有荧幕前的你们，这一切当然也不可能发生了，所以能看到这里的各位，你们最棒啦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